下一位有请吉凤霞教授。请让我荣幸的介绍一下吉凤霞教授啊。吉凤霞教授来自仁爱堂香港中文大学中医诊所暨教研中心。吉教授也是北京中药大学教授，他在2007年应邀来香港工作，先后在香港大学专业进修学院、香港浸会大学中药学院临床部三方合作屯门中医诊所工作已经有18年了。他现在是仁爱堂香港中文大学中医诊所暨教研中心中医服务主任，香港中医医院中医内科服务专家组成员，香港医管局中药管理委员会委员，香港医管局中医培训工作组成员。他是神医首都名医应慧和教授，在他45年的临床实践中，注重肺系疾病的研究，尤其是慢性咳嗽的诊治，临床经验比较丰富。好的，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吉教授给我们一场精彩的演讲。好，谢谢大家。首先谢谢那个松峰教授的邀请，谢谢主持人的介绍哈，也谢谢各位来宾的这个聆听哈。我今天分享的题目呢，就是慢性咳嗽的中医经总治疗。那么慢性咳嗽呢，我们说就是指的咳嗽持续8周以上，那么这个一般胸部的检查、影像学检查没有明显异常，那么咳嗽往往是反复发作，少的呢是几个月，长的可以是几年。那慢性咳嗽是香港的一个常见病多发病，最近几年由于新冠的问题这个发病率越来越多了。那么它的病因病机呢是繁杂的，西医好多用咳药水啊、抗生素治疗，这个还是不能够好哈。那有的人呢是用西药好一点，一停药呢就又复发了，所以呢也有些人吃过中药还是不能够痊愈啊。所以慢性这个咳嗽呢困扰患者。非常困扰这个患者的一个疑难杂症。这个问题呢，在明代一个著名的中医余团，他在《医学正传》就说过：“诸病易治，咳嗽难医。”所以可见呢，咳嗽是一个并不好治的一个病。那么我们这个慢性咳嗽呢，一般是属于中医的分咳久咳、顽固性咳嗽的这个范畴。那么患者的体质呢是非常敏感的，它既有正气虚肺脾气虚或者肺的气阴两虚的这个问题那么还有病邪内服，那么往往呢是虚实寒热错杂，导致肺呢宣降失常，然后就咳嗽由于它的病情复杂，那么你按常规的这个辨证用药，有时候不能收到满意效果。所以呢，我在这个临床多年就一些有效的能够精准的治疗这个慢性咳嗽的方法和治疗中需要注意的一些问题呢，和大家分享一起这个探讨。主要有以下几个方面。第一个呢，就是说，必须明确知道引发咳嗽的这个原发病。我觉得在香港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你治好这个咳嗽，一定先知道它是有什么原因引起的这个慢性咳嗽。也就是说，要在辨证的基础上，辨别是什么病那么我们在临床看到很多的患者呢，就是原发病没有得到有效的一个治疗，
最后拖延成了一个慢性的咳嗽。比如说哈，我们最常见的就是这个胃酸逆流引发的咳嗽。患者呢常常被这个诊断是气管敏感哈，那用这个抗敏的药，那效果是不理想的哈。所以这个很多病人都是有这种情况，所以我们说要明确原发病的诊断，积极治疗这个原发病。只有原发病得到一个有效的治疗，这样咳嗽才有机会痊愈。那么临床上诱发咳嗽、慢性咳嗽的这个常见病，主要有鼻敏感、胃酸倒流啊、慢性咽喉炎这些病。那么第一个呢，我们就先谈一下这个鼻敏感、鼻窦炎引发的这个慢性咳嗽哈。那么在香港，鼻敏感、鼻窦炎这个很常见。那么鼻敏感、鼻窦炎引发的咳嗽呢，称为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或者叫鼻后滴漏综合征。这个在小孩很多见哈。那么由于这个大量的鼻水或者鼻涕堆积在这个咽喉鼻咽那个地方，刺激喉咙就会咳嗽哈。那么我们在临床常见打哈欠呀、鼻塞、鼻水、鼻涕比较多，那么喉咙干、很痒这个症状是很常见的。还有这个痰呢粘在喉咙，这种鼻敏感引发的咳嗽呢，最常见是早晚咳嗽多哈。因为早晚这个鼻涕的这个倒流比较明显，特别是晚上，躺在床上以后，平卧以后，那鼻水鼻涕慢慢就流出来，然后刺激喉咙，所以经常的患者有半夜咳醒、鼻塞很重或者有气短呐、呼吸不畅顺、鼻鼾这些问题那么这个风一吹呢，就容易咳嗽这些问题都很常见。那么治疗鼻敏感引发的咳嗽，那必须彻底的清除喉咙那个鼻腔的这个鼻水鼻涕使得鼻道通畅。这个咽喉咙的气管的这个敏感性得到一个缓解，这样咳嗽就能痊愈。怎么来能起到一个收鼻水鼻涕？那我们在临床上一般是用这个制麻黄用苍耳子散，苍耳子散加上那个麻黄附子细辛汤是很好用的。或者呢加桂枝这个都能起到一个温肺散寒、祛风止鼻涕的这样作用。那如果患者有鼻塞的很严重那要加路路通葶苈子和那个川芎葶苈子很多人觉得是一个很厉害的药其实它很温和的，在临床上我一般用15克、10克都没问题那么如果这个咳嗽比较明显呢，要用甘草植巴叶呀，这个桑白皮桑白皮不光是止咳，还有这个收鼻水的作用。那如果是鼻窦炎、鼻涕多、鼻涕黄，那么鼻塞的也严重，那就要加什么？加鱼腥草、黄芩、野菊花。那么在这个苍耳子散的基础上加这些清热的药化痰这样才能把这个鼻涕彻底的清除。那鼻敏感我们说引发的咳嗽呢一般是外感引起的很多是外感引起的，所以我们要加上金剑防风柴胡。还有一个药许长清，许长清收鼻水的作用也很好
哈，收鼻水。那么许长青呢，我们可以用到这个15克、30克都可以。它呢有祛风、抗敏感、收鼻水的功效哈。所以这个这是这个鼻敏感哈引发的慢性咳嗽。那么在鼻敏感引发慢性咳嗽这个治疗的过程中哈，有一点要特别注意：感冒初期，刚刚感冒第一天、第二天，患者呢有这个恶寒发热哈，惊寒惊冻很严重，或者有喉咙痛。那鼻水不停的流，鼻敏感发作，他鼻水不停的流，哈气连连哈，咳嗽也有。这个时候收鼻水呢，你要用苍耳子散加上金黄败毒。那么呢，在临床这个时候要选桂枝，用桂枝没问题，也有这个收鼻水功效，不要用附子啊。这个时候不要用附子，如果用附子，有机会加重感冒。特别是发烧啊，这个喉咙痛会加重这些问题。那鼻敏感发作这个3、4天以后，感冒症状舒缓了、减轻了，已经不可能发烧了哈。这个时候，如果病人鼻水还是很多，咳嗽也很多，你用麻黄附子细辛汤和苍耳子散是可以的。而且效果非常之好哈，收鼻水止咳的这个效果非常好。那么如果是鼻窦炎、鼻涕多、黄鼻塞，那这个还是可以用苍耳子散加上这个麻黄附子细辛汤的。那么还要加什么？就是要加鱼腥草、野菊花，或者加石膏也没问题哈。还有一个药金荞麦也可以，金荞麦也是有那个清热化痰作用哈。那鼻塞的重呢，我们就要用路路通啊、葶苈子这些。路路通、葶苈子这个治鼻塞的效果是很有效的。那咳嗽嘛，就是要加甘草。这个时候呢，我们实际上的是麻黄附子细辛汤是一个温药哈，那个鱼腥草啊、野菊花是一个凉的药，那么寒热并用哈，所以这个治咳嗽、慢性咳嗽经常是需要寒热并用哈，那么各奏其效哈，并不是说能够综合了什么的啊。所以它是各有各的效果，而且这个效果是非常满意的哈。另外呢，患者如果鼻多，在临床呢还是要配合这个盐水洗鼻哈，这个也是很有效，可以缩短病程。还有用热毛巾热敷口鼻哈，这个特别是鼻水多的。用热毛巾热敷口鼻，能有效的这个减少这个鼻水，还要特别注意防寒保暖哈。那么那个特别是夏季，你不可以用这个整夜的用冷气，肯定是不行的哈，尽量少用冷气。还有喝冷饮哈，这香港很严重。那么小朋友要是喝冷饮，大人也是一样。那这个鼻水肯定是多的哈，那么这个鼻敏感、慢性咳嗽，反复发作的这个患者，一定是素体是肺脾气虚的哈，很多见。那么他病情舒缓了以后，为了防止他反复发作，那怎么做呢？我们在临床一般用人参粉。或者是灵芝啊、冬虫夏草那个胶囊，再吃一段时间，吃上2、3个月、半年左右，这样能够起到一个预防感冒、预防鼻敏感的发作，这个是非常也是很好的效果。那么就用那个我们就是用那个人工虫草胶囊就可以，不一定非得用那个真的一条条虫草哈，那个其实也未必有
跟那个人工虫草有更好的效果哈，所以人工虫草胶囊就可以，那么都能收到一个好的效果。那么第二个常见引发慢性咳嗽的病呢是慢性胃炎胃酸倒流。这个慢性胃炎胃酸倒流也是这个由于胃酸倒流到食道喉咙，刺激喉咙，导致这个咳嗽反复发作。那胃酸倒流的原因是什么呢？比如说暴饮暴食有的这个人呢吃饭很快还有最常见的是一种呢是吃饱饭就睡觉晚上收工晚，然后吃了饭就睡觉，这个呢长期下去呢就特别容易胃酸倒流。还有一些情绪焦虑抑郁患者，还有肥胖的患者，都是胃酸多那么胃酸多呢，日久呢，这个食道下窥肌松弛，关闭不严关不住了，所以胃酸就会逆流到食道刺激食道喉咙导致这个咽喉敏感发炎，那就会出现咳嗽而且这个在临床上是非常多见的那么我们先看这个舌象这个就是一个慢性胃炎胃酸倒流的一种常见的舌象，舌特别的红，然后呢有小小的黄苔薄薄的黄苔，完了还有什么呢？舌面非常的干燥没有一点津液。这个呢就是慢性胃炎比较重，就是这种舌象。我一开始在临床，我说这个病人呢也不发烧，也没有很严重的热象，为什么舌这么红？后来发现都是胃病胃病的人就有这种舌象。那么它的主要症状是什么呢？胃酸倒流的主要症状，最常见的不是胃的病，而是什么呢？喉咙的病它常常出现喉咙干痒很痒，然后或者是痛灼痛，反复发作那个是持续时间很久。那么喉咙干到了晚上呢尤其的干，有些病人还有声音沙哑，口干口苦病人会告诉我们舌好苔就是非常的干涩。那么这个痰呢粘住在喉咙痰积住在喉咙，咳不出来。晚上呢躺在床上以后，胃酸倒流就更多了，那么倒流到食道，刺激神经呢就会导致气管收窄半夜咳嗽不停。所以胃酸倒流的也常见半夜咳嗽那么这种咳嗽的特点是没有痰，或者很少的黄痰就是咳不到，然后还有的病人会感觉到呼吸不顺畅那么当然这个慢性胃炎的患者他会有胃的症状。这个舌象呢是一个慢性胃炎时间久很多年的慢性胃炎，所以他的舌呢是一个暗红色比较娇嫩的一个舌象这是慢性胃炎病久的一个舌象，舌面也是非常干燥的一个特点那么这个慢性胃炎的病人呢也常常会有胃胀胃痛胸膈的不舒服，有的病人会感觉到胸痛，实际上不是真正的这个胸痛，它是食道发炎引发的所以有人觉得是不是心脏出问题了，然后做了一系列心脏检查没问题所以是胃酸倒流到食道，食道发炎了，所以我们在临床呢也会常常见到。但病人的胃口是特别好的吃东西没问题，常常有饥饿感，
这个就是慢性胃炎胃酸多的一个症状哈。病人说我吃饭没多久又觉得饿，就有这个症状这是胃酸多造成的。还有什么呢？胃气多胃气多，那个胃酸，有的病人是会感觉到有胃酸倒流的这个症状，还有这个肚子胀啊，这些问题。大便的问题呢，是有的病人大便是烂的有的病人大便是硬的，所以是这个就是不一样那么它呢一定有舌红或者是这种暗红色的舌象苔呢很干，苔很干就是津液缺乏的一个表现脉呢有弦细滑的特性有些患者呢，由于他平常饮食特别这个注意因为他胃不好，所以他吃的也不会很多，所以他这个胃胀胃酸倒流的症状呢并不明显。所以当医生问他你的胃有怎么样，他说我的胃没问题，我很能吃消化没问题。实际上呢，他能吃就是有胃酸多的问题。所以正因为病人告诉你我胃没问题，但是呢那就诊断气管敏感吧，西医常常会这样。那诊断气管敏感，那肯定是要抗敏感的药。那如果是胃酸倒流引起的，那你用抗敏感药是没效的是不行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抓住几点，一个是喉咙非常干，一个是舌面上非常干，这几个，还有他仔细问他还是有胃的症状比如说他只要吃多一点他就胃胀不舒服，或者吃的不好消化的食物也会出现胃不舒服你仔细问这些一定有这些症状。那治疗胃酸倒流引发的这个咳嗽呢，你一定要注意什么呢？要滋阴清热和胃治酸止咳那我们临床用什么方来作为基础方呢？半夏泻心汤、小柴胡汤，还有沙参麦冬汤几个方子来加减那常用的中药有什么呢？用柴胡、黄芩那个泽贝，还有海瓢消、乌贝散，这个是治疗胃酸可以。那么一定要加一些滋阴生津的药生津的药常用麦冬、沙参。那么他因为病人喉咙干燥，喉咙的不舒服，那你就一定要用蝉衣用桔梗。那么喉咙痛的当然要加一些岗梅根加薄荷这样的也可以用商叶枳巴叶、桔梗这些药那么咳嗽嘛，当然要加甘草这个都是起到一个那个来润肺呀、止咳呀。那如果胃酸病人很多胃酸很多呢也可以加瓦楞子、白及海蛤壳也三药都能够保护胃，来起到一个增强治酸和胃，改善呢胃食道逆流那么减少这个胃酸对喉咙的刺激，就能达到一个止咳的效果这个呢是我们说是慢性胃炎胃酸倒流引发的慢性咳嗽的一个基本的治疗。那么我们说治疗胃酸逆流引发慢性咳嗽的这个治疗有什么注意的地方呢？第一个，处方中一定要用滋阴生津的药因为病人那个我们说胃酸倒流，他最不舒服最常见的就是喉咙干、口干的半夜起来喝水那你一定用生津的药，用芦根、沙参麦冬、玄参这些选的用都可以你选几味就可以了。
石斛啊、玉竹啊这些哈，百合、桔梗啊，薄荷也很好用。那喉咙不舒服也可以用木蝴蝶来达到一个润肺止咳的目的啊，这是第一点。那么用这些滋阴生津的药呢，使得气管呢、喉咙得到滋养，那它那个黏膜的炎症就修复，那敏感度就降低了，这样呢，喉咙干痒这个舒缓了，喉咙干痒舒缓，那个痰就咳出来了，痰咳出来，那咳嗽慢慢就停止了哈。第二个我们还常见的第二点呢，就是说胃酸倒流常常会引发食道发炎，病人会觉得胸骨后闷闷的、痛痛的，也有的病人胸痛、气管很痒，然后咳嗽，长长的咳嗽，也有的病人会有胃痛的这个症状。治疗胃酸倒流引发食道炎引起咳嗽，这个用什么呢？用栀子豉汤，就是栀子，用栀子也行，用草栀子也行，用8克，我一般用8克用豆豉栀子豉汤嘛，来这个一般用5天，基本上这个胸痛啊，这个气管很痒这个症状就能消失这个一般消失的比较快。你也可以用白及、海瓢消这些第三个必须注意，治疗慢性咳嗽，这个脾胃不好的人，第3点你一定要注意，问问患者大便的情况如果大便是烂的，那有的病人1天大便3次以上，那你要适当的加干姜山药这些健脾止泻的这些药你就不可以用玄参、知母、麦冬我曾经有一个病人，他呢就告诉我大便正常，所以我就用麦冬了，我记得用的是15克左右。那病人吃了4、5天药回来告诉我什么？他说大夫，我咳嗽是好转了，但是我大便1天有5、6次。我说你原来大便几次？他说我3次。我说那你为什么告诉我正常？他说他认为3次就是正常的，所以你不要听到病人说大便正常，你还一定要问他1天几次这个问题，因为病人他觉得3次就是正常的。所以如果大便次数多、大便烂，你就不要用这个麦冬玄参这些药，因为它有一定的这个通便润肠的作用。那用什么呢？用芦根、沙参、石斛这些药那么有些这个胃酸倒流的患者，10多年了时间久，那你治疗也要持续一段时间，不要稍微咳嗽一舒缓，喉咙干燥一舒缓，那就停药，那样效果不好治疗呢持续1、2个月吃中药吃上1、2个月，这样就能收到一个很好的效果，因为他的胃的病也能得到一个很好的改善这样呢就不容易复发吧。那么还有一个问题第4个问题呢，就是慢性胃炎胃酸多的患者吃中药是容易不舒服的。我在临床看，吃中药不舒服的患者80%、90%是有慢性的胃酸多的患者那怎么办呢？我们用药量要味要少不要多药味多是不好的。然后那个服药的方法呢，也是要选择少量多次我们一般吃中药1天2次，那胃酸倒流的这个患者呢，你1天告诉他吃3次、4次，甚至5、6次都没关系少量多次的吃药。还有我们如果用冲剂的话呢，那你让他冲药的水不能多，用100毫升就可以汞水呢，这个溶解的也比较好一些你不要一冲200毫升或者更多，那病人喝起来喝水多，慢性胃炎的也会不舒服，反而会加重咳嗽
所以这个呢，慢性胃病注意一下吃药的方法哈，是能够舒缓这个胃肠不舒服，避免胃肠不舒服啊。第5个呢，一定要告诉患者严格的控制饮食哈，定时定量，不能吃饱也不能饿。那么一般每顿饭呢7成饱，少是多餐，饮水也要少量多次哈。那你一次大量的饮水也有机会导致胃酸倒流啊、咳嗽。另外睡觉前2-3个小时不要再吃东西了，这样让那个胃休息一下哈，这样避免胃酸倒流。当然饮食呢要清淡呐，不能吃辣的，不能吃冰冷的，不好消化的，更不能喝冰水哈。这个是胃酸多引发慢性咳嗽的一个治疗的一个要求哈。那么第3个病呢，我们说在临床呢也常常的会见到这个慢性咽喉炎引发的咳嗽哈，慢性咳嗽这个也很多见哈。慢性咽喉炎是怎么形成的呢？最主要呢，有的患者反复感冒、扁桃腺发炎、喉咙痛、发烧哈，治疗不彻底，然后反复发作，就形成了一个慢性咽喉炎。这个小朋友很多见哈。那么为什么儿童多见呢？那小孩发烧，扁桃腺发炎，西医用抗生素3天，喉咙也不痛了，烧也退了哈，但是他那个扁桃腺肿大，喉咙发炎并没改善。虽然那个他不痛了，但没改善。这时候呢，肯定已经停药了。那么过2天，又发烧，又那个扁桃腺发炎、喉咙痛，这样反反复复就形成了一个慢性咽喉炎，然后引起一个慢性的咳嗽。那么还有呢，就是成人呢，就是喜欢吃辣的，或者喜欢喝冰水。这个喝冰水的问题呢，就是说喉咙不舒服、咳嗽，那么有的人喜欢喝冰水，觉得很舒服。那么喝冰水越多，喉咙越干哈，这个是也是一个引起慢性咽喉炎的问题哈。还有胃酸倒流啊，鼻水、鼻涕倒流刺激喉咙，也会这个引起咳嗽哈。这些还有教师讲话多，每天唱歌的人，工作环境那个粉尘多，空气不好哈。还有这个一些癌症的病人，鼻咽癌哈，这个有放射治疗的这个问题，都会导致喉咙持续发炎、反复发作，引起咳嗽哈这样的问题。那么临床上，由于这个慢性咽喉炎引发的咳嗽呢，就会有喉咙干痒哈，或者肿痛，这个痛痛的。那个没有痰，也是痰，或者是痰很少，积住在咽喉，咳不出来啊。喉咙有异物感，那么讲话多啊，疲劳，这个咳嗽就发作了。那治疗慢性咽喉炎引发的咳嗽呢，我们一般要用清热滋阴润喉的这些方法，用银翘散就可以哈。常用药银花啊、连翘、岗梅根呐。一定要配用这个滋阴生津、芦根啊、麦冬、沙参、桔梗哈，这些这个牛蒡子啊、木蝴蝶，也可以用罗汉果这些哈，这些药来治疗咽喉炎。咽喉炎舒缓了，那咳嗽自然就减轻或者消失了。那么治疗慢性咽喉炎引发的这个咳嗽有一个问题也是很难搞的，就是病人呢经常会觉得喉咙干、痰多痰积住在喉咙那我们当然要用清热滋阴化痰的药治疗了。治疗1个多星期，还是告诉你我痰还是很多，咳了还有积住在喉咙。
不能够彻底的消除这个粘液，那怎么办呢？我们当然记得用这个甘草哈，还要用一些毛根呐、薏米呀、车前子哈，甚至于可以用土茯苓来达到一个利尿祛痰的功效哈。这个呢，用利尿祛痰呢很有效。那么吃上3-5剂药，喉咙这个痰就没有了哈。所以就得用这个方法。那么慢喉痹，我们说慢喉痹或者慢性咽喉炎，它也是一个慢性长期的一个问题哈。那你治疗也要有一个持续啊。那么用什么呢？我们持续治疗可以用罗汉果茶哈，来保护喉咙、保护声带，也能起到一个预防这个感冒、预防咽喉炎哈。那么罗汉果怎么用呢？这个我说的是1人的分量哈，可以用那个罗汉果1/3哈，菊花、麦冬、花旗参哈，泡水代茶。这个每天喝都可以，喝一段时间哈，预防热气啊，预防感冒是有效的。那么慢性咽喉炎的患者当然要忌冰水，我们说了，饮食清淡哈，那么不能吃辣的东西，还有每天呢要多次的喝温水，每次喝水量不一定多，但是要喝水的次数多，这个是一个预防感冒、预防咽喉炎很有效的办法哈。所以就是这个是慢性咽喉炎。最后我们第4个呢，我们要谈一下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这个在发作的时候，咳嗽是很剧烈的，也是慢性咳嗽最难搞的一个病哈。所以患者呢，一般咳嗽振作哈，一阵一阵的不发作好，一发作起来，然后就很剧烈的咳嗽，持续不停啊。那么咳嗽常常呢会出现什么呢？会引发哮喘啊，气喘。那个咳嗽太多了，然后太重了，然后出现由于咳嗽导致喉咙痛、头痛、胸痛，那么患者一般咳出少量的黏痰就可以舒缓。这种咳嗽呢，咳嗽变异型哮喘往往是清晨3点到5点咳嗽很剧烈啊，这个实际上哮喘也有这个特点啊。有的重的病人呢，整个晚上咳嗽不停，那当然不能睡觉了啊，冷空气啊、运动啊、异味气体都会引发咳嗽。好，这个白黏痰，有的病人多，有的少哈，就是咳不出来。而且咳嗽变异型哮喘呢，往往是这个有流鼻水呀、鼻塞这些哈，喉咙干燥的问题哈，春秋季容易发，这个治疗难度大一些哈。这个一般吃药，有的病情重的患者大概得3-4个星期才能那个明显的舒缓这个气管收窄的这个症状。那么我们说这个治疗慢性治疗咳嗽变异型这个哮喘呢，咳嗽变异型这个哮喘呢，要用祛风减惊、宣肺止咳的药。我一般是用三奥汤哈，也是用制麻黄啊、杏仁啊、甘草啊、这个黄芩、细辛这些哈、蝉衣、地龙啊这些药。那么这个我有时候也用这个钩藤，还有阿胶，啊，阿胶那个治疗咳嗽变异型哮喘效果很好哈。那么这个当归啊，这个黄芪也用哈。那么它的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治疗要注意的是什么呢？所以我们第一个呢，我们说这个三奥汤，哈，三奥汤里头呢，这个有麻黄哈，这个杏仁、甘草，它实际上是麻杏石甘汤的一个来源，麻杏石甘汤哈，祛石膏。临床呢可以用黄芩来代替石膏哈，因为石膏还是
太凉了，我一般用黄芩啊。那么三奥汤的药理研究呢，有抗炎、抗病毒这些作用啊。那么它呢是治疗咳嗽、变异性哮喘的一个很好用的方子。那么咳喘重呢，我自己一般加阿胶5到10克，地龙、当归，好增强这个解痉啊、祛风止咳的效果啊。还有一个临床常见的症状是什么呢？患者突然的有那个气往上冲，然后出现咳嗽，这个呢就是中医说的那个奔腾气，用什么呢？可以用那个桂枝、白芍这样的问题啊，可以用白芍、桂枝来解决这个问题，效果很好，你们都可以试哈。那么咳嗽变异型哮喘往往合并鼻敏感呐、鼻塞流涕，那我们就用加畅日子散哈，来减少鼻涕哈对喉咙的一个刺激。那么我们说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的患者，他素体啊，他的本质一定是肺脾气虚。所以我们在处方的时候呢，要加1、2味补气的药，加什么黄芪、党参、太子参、五子毛桃可以选哈，选1、2味都可以了。然后那个患者吃了药会不会有很疲倦呀、很不舒服的感觉哈，起到这么一个作用啊。我们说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它一般是由鼻敏感呐、那个气管敏感，治疗的不及时或者不彻底，反复发作就变成了咳嗽变异型哮喘。如果咳嗽变异型哮喘还不能有效治疗呢，就会真的变成哮喘呀、慢阻肺。所以我们还是要对这个病呢要重视哈，告诉患者重视。那肺病还有常有慢性咳嗽的病呢，是气管炎呀、慢阻肺、支气管扩张哈，那个间质性肺炎、肺纤维化，这些也常常有慢性咳嗽的问题。还有一个呢是心理的因素，我见过几例啊，特别是小孩儿，那小孩儿有的小朋友为了得到这个家长的关心他呀什么，他就经常的咳嗽什么，但是来看病呢你也看不出什么来，所以这个实际上是有心理的问题。我还见过一个小朋友上课的时候咳嗽，好，那肯定是这个，然后老师就叫家长，就说他咳嗽的很厉害，去看医生。其实呢，也是一个心理的问题啊。还有见过一个剧烈咳嗽的患者呢，是那个吃东西哈，那个肌肉的肌骨卡在了气管，剧烈的咳嗽了有3、4周，最后 CT 查出来是这么一个问题哈。所以有各种原因，诊断是非常重要的哈，应该先明确诊断再治疗是非常好的。那么下面呢，我就想慢性咳嗽常出现的一些问题哈，在临床的一个经种的治疗。我们说慢性咳嗽，不管它是胃酸还是鼻敏感引起的咳嗽，共同的一个特点，气道敏感性增高，气管收窄哈，这是它共同的一个特点。所以我们在处方的时候呢，要用祛风抗敏的药物，用什么？麻黄、杏仁，这个当然是治麻黄、杏仁、甘草，地龙啊，这些这个当归啊，这些虫类药是非常好用的哈。那么不用虫类药，你可以用钩藤啊、苏叶、荆芥哈，柴胡也能够舒缓气管的敏感哈。所以我们说第二个呢，慢性咳嗽患者用药呢，因为他有气虚的问题或者阴虚的问题，那你一定要注意配一点气虚的药啊，滋阴的药哈，这样患者吃了以后就会感觉到很舒服的一个状态哈。那么这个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慢性咳嗽呢，患者体质是非常敏感的。
我们治疗的时候呢，用药不能太温，也不能太凉那太凉了，病人就容易胃不舒服胃痛腹泻用温药呢，多了你就会容易这个喉咙痛生飞机牙肉痛这些问题另外我们说病人呢，虽然有肺气不足，也很容易有虚火所以很容易喉咙痛喉咙干这本来就有喉咙干牙肉痛这些生飞机。那我们治疗呢，要注意配什么呢？要配生津的药麦冬沙参、黄芩这些小的清热药，薄荷这些这些药共同的来组方第二个要谈的是半夜咳嗽的这个诊断治疗半夜咳嗽是什么原因呢？晚上咳嗽，这个呢一般来说呢2个原因，鼻水鼻涕倒流这个一般鼻水鼻涕倒流呢鼻塞一般是在睡觉躺在床上1-2个小时，这个咳嗽就来了还有的是胃酸倒流胃酸倒流刺激喉咙，然后咳嗽。胃酸倒流一般是卧床，一卧床就开始咳嗽咳嗽一阵子这个呢你要知道原因才能治疗。还有咳嗽变异型哮喘、气管收窄这种咳嗽一般是在清晨更多见3-5点钟咳嗽，气管收窄咳嗽很厉害那严重的也会严重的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是整个晚上咳嗽很多那么晚上咳嗽它是气管敏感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症状气管敏感比较重，气管收窄才会半夜咳嗽。那中医认为半夜咳嗽是血虚或者是气阴两虚，那主要是晚上气温低这个正气也虚气管的敏感性特别高，所以气管收窄。那么半夜咳嗽怎么治呢？我们还是以三奥汤、百合固金汤为基础方，养血祛风滋阴润喉。那么用三奥汤当然就是芝麻黄、杏仁、甘草要用一些止咳的药，止怨前胡、款冬花这些。那么还有养血祛风，用当归、地龙这些药那么还有一个药仙鹤草，仙鹤草治疗晚上咳嗽效果非常好而且这个胃酸倒流的咳嗽用仙鹤草来止咳效果是不错的仙鹤草还有一个特点，它能补气治脱痢，在这个古书上就有这样的记载补气效果也很好所以这个当然你得用这个生津的药使得喉咙气道得到滋养，气管痉挛的这个舒缓，这样痰出来，晚上咳嗽就自然就消失了那么这个第3个要注意的是什么呢？就是止咳呢，你必须分辨痰的情况根据痰的性质呢，来达到一个止咳的这个问题。那患者如果没有痰，痰少、干咳、喉咙干，痰呢积住在喉咙，甚至于咳嗽引起胸痛呼吸不畅，这是燥痰那你一定要用滋阴生津的药，用什么呀？用麦冬、沙参、芦根这些滋阴生津润肺，令那个痰排出来。如果用这些滋阴生津的药还是效果不好，那你就用带格散所以带格散是适合咳嗽比较多、没有痰的这个情况。带格散就是我们海格可30克清代3克10:1这样
就效果很好的哈。我曾经治疗过一个干咳没有痰，用很多种方法都不行，最后用带格散就解决问题。其实病人也没有情绪的问题啊，所以这个虽然它是清肝的，但是临床你还治疗那个没有痰的这个咳嗽是非常好的。那么痰多呢，你当然要分寒痰和热痰。寒痰呢就是稀白的痰或者是泡沫痰，咳了还有，咳了还有，这时候要用二陈汤三子养心汤。那我们在临床很多病人一见到慢性咳嗽就用二陈汤，实际上是效果未必好二陈汤只有在寒痰这个湿痰这个效果才好那么你用麻黄啊、杏仁啊、这个桂枝、甘草这些这个白芥子同时要配补气药，党参呐、白术啊、茯苓啊这些健脾祛湿化痰。那热痰呢，当然我们都懂是痰多、粘稠、黄的或者黄绿色的但是有一点注意，白色的浓痰也要用清热药白色的浓痰咳不出来也要用清热的药，因为现在病人这实际上是热所以要用黄芩啊，这个鱼腥草非常好这些药这个来清热化痰。那么咳嗽缓解以后呢，要用一些培本就固本培元的方法。那么用生脉饮啊、玉屏分4君子再治疗几天然后强壮身体，巩固疗效。那么也可以告诉病人用花旗参啊、灵芝、虫草打粉然后每天冲服这个既简单又有效再起到一个培本固元的这样一个作用。那么第3个问题呢，我要介绍一下这个止咳药的临床的一些应用麻黄，我们刚才说这个生麻黄发汗这个散寒的作用强一些宣肺平喘、利尿消肿。治麻黄重点是润肺止渴，更尤其适合这个慢性咳嗽长者这个小童的治疗我们治麻黄这个一般更柔和一些感觉到这个麻黄呢，它有麻黄碱，能舒缓气管痉挛，减少鼻黏膜充血治疗鼻这个咳嗽、哮喘，这个鼻敏感，用麻黄效果是非常好的，特别是鼻敏感，我在临床不用麻黄，这个收鼻水很困难。那么超儿止散一加上这个麻黄，收鼻水效果非常好那你一般用量用3到10克。麻黄是一个兴奋剂，能兴奋呼吸中枢这个交感神经，所以呢它能升血压所以我们说心慌这个失眠、血压偏高的患者慎用麻黄，这个有安全问题在香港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我们虽然用3-5克麻黄未必导致那个病人的血压能怎么样，但是我们不去冒这个险。所以我每次用麻黄，对于初诊病人一定要给他测一个血压，血压高的就不要用了。还有一点，前列腺肥大、小便不畅顺的病人不要用麻黄。那如果前列腺肥大、小便不畅顺的病人用了麻黄，会导致排尿更困难，然后尿出流，所以也不用。那对气管敏感这个不能用麻黄，那用什么呢？用地龙，或者我有时候也会用这个细辛、半夏、五味子、干姜联合用，也能舒缓气管敏感。那么也有人认为用阴阳藿、菟丝子代替麻黄，这个也不错那么血压一点点高，140不到150，那你小量的麻黄治麻黄用3克，比如说，然后再加上钩藤钩藤能降血压嘛，
这样来综合一下也没问题哈。那么超过150、160，我是不会用麻黄的哈。第二个要桂枝哈，桂枝呢祛风散寒，这个具有这个抗敏感的功效哈。那么慢性的肺系病呢，也是常用的一个药，比如说苓桂竹甘汤啊、三子养心汤，这个都有哈。桂枝有一个就是治这个奔腾气，由于气上冲咽喉，引发的这个咳嗽，用桂枝来舒缓气管的痉挛，效果很好的哈。所以桂枝和这个麻黄一起收鼻水、通鼻腔也是非常好的哈。所以这个也很好用。那么桂枝温很容易热气哈，一般来说呢，6克以下没问题，6克以上就容易热气哈，出现暗疮，所以慎用。另外，对于喉咙非常红啊，喉咙痒啊，这个容易这个喉咙痛的就不要用这个桂枝，要用玉竹啊什么这些或者你用桂枝加一些生津的药，预防这个桂枝的热气。最后一个就是甘草的药，这个甘草呢，我们说它呢是调和诸药哈，但是不要忘了它是一个止咳的良药哈，所以治疗咳嗽气喘呢，痰多要用甘草，而且量呢，我一般用10克啊，用10克。那么在新冠期间，对于这个嗅觉下降的，那么怎么治呢？我一般用生甘草10克，炙甘草10克，再配苍耳子散和这个川芎，吃药1周以后，这个嗅觉恢复的非常好哈。所以可以这么用哈，注意这个。但是甘草不要长期大量的用，我们用1周2周应该没问题的啊。另外，这个糖尿病啊、肾病啊，就更不能大量用了啊。第4个阿胶哈，阿胶我们都知道补血止血哈，那么是一个滋阴润燥的一个药。那清燥救肺里面就用这个阿胶。所以我们在治疗干咳的时候呢，发现阿胶滋润这个呼吸道，缓解气管痉挛的作用非常好。治这个咳嗽变异型哮喘，你用阿胶效果是非常好的能够很快的使得那个气管收窄的那个就得到缓解。那常用量是5克，用10克特别容易热气。那有个别的病人用5克都会热气，那你就用3克。但是呢，有一点哮喘刚发作的那个咳嗽刚发作，就不要用阿胶那么病久了你就没问题了，3-5天之后你就可以用阿胶了。那么总的来说呢，我们说中医治疗这个慢性咳嗽我们从整体来辨证也要辨病这一点很重要。针对患者体质的不同、疾病的不同、症候的不同，要寒热并用、补泻同施这样那个多种方法来治疗特别是对西医抗生素效果也不好，停了药又咳嗽复发的这个问题我们用中药都能取得一个很好的效果那么而且我们用中药治疗呢，这个咳嗽也不会复发那么很有中医特色和优势所以特别是在我们基层工作的各位中医师呢，这个我觉得特别是有用、有效的今天呢，我就讲这么多，谢谢大家。